青龙的朋友们，大家好！随着越来越多的学员有兴趣体验远程狙击，我购置了自己第一把栓动式精准步枪。在这集节目中，我将介绍如何从网上订购枪支，去枪店办理背景调查手续，如何磨合枪管，选取合适的高倍瞄准镜，以最科学的方式安装在狙击枪上，以及实弹校准，最后射击最远600码的钢板命中。欢迎大家跟我一起走进远程精准射击的世界。好的，朋友们，经过几天的等待，我们的 Arken 瞄准镜终于寄到了啊，就在我这里。那么今天我怀着激动的心情哈，给大家做一个开箱。好，那么我们先来看看这些附件啊。首先就是镜头盖，它这里写的可以停留在180度，然后或者再这样往下可以到270度。大的这一个直接翻起来，你要是把它压这么一下，哎，它就会停留在这里。好，然后就是镜桥啊。那么我在联系 Arken 的时候，我告诉他我的枪支的型号，因为我选择了最低的这么一个镜桥。我们不是有三个尺寸吗？低、中、高啊。Halo Rifle Scope Rings Lifetime Warranty， 所以这个架子跟镜子一样，都是终身质保。它这里呢非常好，写着多大的这个磅数来拧。最理想的是选用带磅数的螺丝刀啊，来拧到了一定的这个磅数之后，它就会停止发力了，避免让我们拧得过紧或者是拧得不够紧。六角的这个 Allen wrench， 然后附带的这么一个电池，镜子的那个准心可以亮起来。那么除了这些附件以外呢，还有几个附件还没有寄到，当时他们那边没有库存了，所以再等几天。首先看看这个包装， Arken SH4 Gen 2第二代 Worldwide Lifetime Warranty 啊，全球终身质保。这里有它的一些参数啊，最小6倍，最大24倍的放大，然后 FFP。好，大家看一下，好，这边拿下来，自带这么一个保护的一个罩。拿下来以后呢，你就放在旁边，然后这样打，回家的时候套上也可以，但是就不如有这样的更方便一些，直接就可以盖上了啊。然后这个东西它是要拧在前边，烈日直射从这个角度下来的话，这个桶可以起到避光的作用。那我们现在就把它装上吧。它这个保护做得特别的好啊，有一定的这个分量。SH4 Gen 2，这里也写着非常清楚 ，Maximum Torque， 在这个架子上边也写着。看盒子里还有什么东西啊？有这么一个擦镜布，擦镜布这么白都有点不舍得拿它擦啊。这里有一个小贴纸，说明书，这里边有非常详细的告诉你说在哪一个距离你需要怎么调节。这个说明书我会随时跟我的枪放在一起。大号的一个贴纸，好，这就是箱子里边所有的东西。我们来看看所有的这些可调节的东西。首先在最前端是这个 eyepiece， 通过调节它可以让你的眼睛跟这个十字准心去聚焦啊。这个并不是调节你的目标是不是聚焦的，是调节这个准心。那我们来看一看啊，准心是虚的，那我们现在来尝试调节一下准心。哦，准心变清晰了。我们的眼睛啊，几秒钟之后就会努力自动去对焦，所以呢每调一下然后离开一下眼睛，不要一直盯着看。另外在调这个东西的时候，我们最好是看着一个完全空白的背景，比如说看着墙啊，然后看着天。哦，这个准心相当的清晰。再来一次，上端往往都是调节这个准心的上下移动，右边这里是准心的左右移动。我们来转动一下试试手感啊。非常的清脆。好，然后就是放大倍数的这一个转轮，这个转轮也是非常的顺滑啊，不需要很大的力量就可以搬得动。当然在射击时候我们仍然是希望加上那么一个小握柄啊，因为你是单手在调节，相比起这样转的时候用的是整个这个手掌。如果是有那个小握柄啊，就在上边直接可以这样，这样拉下来就会更方便一些。好，然后左边这里是这个电池盖，好，然后电池盖再往里边就是它这个开关还有它的亮度。好，最后这么一个转钮就是Parallax， 在瞄准一个东西的时候，其实是有三个东西需要对齐：你的眼睛、你的准心和你的目标，是吧？这三个点。
那么我们现在假设我的右手是目标，左手是准心，这两个东西跟我的眼睛本来应该是在一条线上，可是呢，如果你稍微一动头，你就发现这三点一线就不齐了，是吧？目标和瞄准镜并没有移动，是你的眼睛移动了，导致这两个点看上去没有对齐。这一个调节啊，就是能够根据你在不同的这个距离射击的目标，仿佛能够让目标和你的十字准心像连在一起一样。这样的话，你无论怎么动头，他们两个之间的关系并不会移动，这就是调节这个 parallax 的这个功能。当你发现你稍微一动头，这个准心好像就在这个目标上乱动的时候，那就说明你需要调节一下这个 parallax。 我们射击的时候再具体讲。朋友们，随着各种配件陆续的寄到，今天我们终于可以将 Arkham 瞄准镜装在我这把 Ruger American Hunter 步枪上。好的，那么首先先介绍这款支架啊， Bipod 终于寄到了，它来自 Magpul。 那我这把枪的这个枪托本身就是由 Magpul 公司制作的，所以我首先想到的就是先尝试一下他们家的这个支架。首先朋友们，买一把栓动式步枪的支架一定要具备这么一个功能，就是它可以这样扭动，就是我们需要保证瞄准镜和枪管是垂直的。比如说这是你的眼睛啊，瞄准镜，这是你的枪管。你在射击的时候，如果枪管就是歪着的，那么你是不是越往远的话，你这个误差就越大呀？而我们在挑选支架的时候，就需要它能够去这样扭动。除此之外，这款支架还有一个功能，就是可以水平的移动。我需要射击多目标的时候，架子不太需要动。这个东西呢不是必备，然而在未来我们进行四段就是多目标转换就会用得到。我们就不需要说打这个 A 目标的时候是这样打，然后打 B 目标的时候这样打，对不对？就会方便一些。它有好几种连接的方式，大家根据自己的枪来选择。伸缩起来也很方便，按住这个按钮啊，你想松想收都可以。折叠起来的时候按这边这一个按钮，放下来的时候也比较容易。那么一会儿我们把一个水平仪放在枪上，让它确保垂直之后，我们只要把下边这一个转轮拧紧，它就不会这样轻易的扭动了，适合我们安装瞄准镜。那么大家有可能注意到我这里加了这么一个小配件，它是一个胶皮的环，它装在这个枪管上，在射击枪管发热之后，它就会变成橘黄色，能够提醒射手枪管过烫需要休息。这个东西是不是好用，我们射击的时候就可以知道。除此之外，另一个刚寄到的小配件就是枪上的水平仪。枪上这个水平仪尤其是在射击的时候非常重要，但是在安装瞄准镜的时候不一定用到。把这一个盖子拧开，回家的时候收起来，射击的时候打开，然后这一个盖子拧在这边，防止你把盖子丢了。好，那么安装一个瞄准镜我们需要以下几件工具。首先就是这一个带扭矩的螺丝刀。在之前我们进行瞄准镜开箱的时候就看到，每一个螺丝的位置人家都告诉你用什么样的这个扭矩来去转动它，而不会导致拧得过紧伤害这个金属，或者是拧得不够紧导致它松动。然后我也有各种尺寸的六角形或者六星形的这些 Allen wrench， 从大到小，我认为即使你没有枪，可能也会需要这么一套工具，在家里生活中难免会用到。那么取决于你这个镜桥上的这个螺丝啊，你还有可能需要买这样的，并不是每款镜的螺丝都一样，所以要根据我们选择的瞄准镜而定。然后有这么两个重要的小工具，调节的是瞄准镜跟枪管的垂直关系，我们一会儿具体看。然后就是 Loctite 这一种非永久的胶，专门适合于这个枪械上所有的螺丝啊，会极大的避免射击的时候震动让螺丝松掉。好，那我们现在来真正安装瞄准镜。我们的目标是让这个镜子的高度跟我们的眼睛合适，距离跟我们的眼睛合适，最后一个目标就是一定要保证这个镜子和枪是完全垂直的。在测试瞄准镜的这个距离高度的时候，我们最理想的是能够在真正我们最常射击的那样的一个姿势，甚至就是那一个场地。然而如果实在没有机会的话，那我们希望能够在各种姿势都测试一下你的这一个位置是否装得合适。比如说我们坐姿测试一下，站姿测试一下，匍匐射击的时候也可以试一下。那么之前定瞄准镜的时候我们讲过， Arkham 给我寄来的是最低高度的这一个镜环，我们首先看看装在这个枪上是不是合适啊。我们把这个镜环的底座就先这样摆上，先简单固定一下，不要太紧。 Alright， 这个高度是完美的，这是最低的架子了，没法再低了，离枪管的这个距离足够啊。我们为什么希望低呢？就是往往这个枪托都会比较低，如果我们的脸颊能够紧贴在枪托上，就可以最大限度的控制后坐力，那你就可以连续的快速的射击。如果你不控制它这个后坐力的话，它这往后一反弹蹦这一下你就看不见自己成绩了，但如果能够贴得紧的话，也许能够直接看到弹着点，我们实弹射击的时候大家就会有所感受。那我来看一下这高度是不是合适，先把镜桥上边也装上啊，我怕它掉下来。
不要拧紧，我们一会儿还会前后的推动它进行远程狙击的时候，我想尝试用左手。我们一般打长枪手枪全都是用右手，那么我想也锻炼一下自己的左侧，而且这个步枪的战术训练啊，压得我这个脸颊右脸的颧骨好像都比左脸高了似的。我先把脸贴上去，哦，看不见镜子啊，啊，抬高一点就看到了，拧紧一点，抬高一点，那右边试试，真的颧骨两边不一边高吗？压紧一点，看不见了。提高一点，看见了。好吧，即使这一个镜环选择的是最低的，对我还是稍微有点高，我就预料到有可能有这样的情况，所以我又买了麦格普的增高的枪托。这个增高垫购买的时候是这样，有两个号，一个是低，一个是高，可是这每一个包装里边各带着两个，这两个又有高低的区别。那我现在换这个大号尺寸里边的较小的这一个，我先试一下，把后边拉开，上面这个就陪下来了。那么这一个是这款枪自带的，这一个大号里边有这个和这个。那么我首先试一下这一个，先不用拧螺丝，先试一试，先把脸放舒服了，然后一抬眼睛，嗯，是正好。换左眼来试一下，嗯，这个高度好。如果我使劲往下压还能压下去一点，可是呢我就不换这个最高的了，因为我们这把枪会给我们所有的学员朋友体验啊，万一有的朋友这个脸比我要大一些的话，所以我就选定这一个尺寸了。好了，我们正好这里有几把学员的枪，我就都试一下这个镜环的高度可不可以用啊。这款枪是 Remington 700雷明顿700，那么这把枪就是典型的猎枪型的造型，往往枪托都会比轨道要低这么一截。这把枪我都不用想，我装上镜子啊，即使是最低的，我这一定是会偏低的。咱们把镜子装上看一看。好，我先把脸自然的放在这里，然后再抬眼睛看，完全看不到哈，我的眼睛啊基本上跟这个轨道是平行的。我想看到它，我需要抬起脸，既不利于控制后坐力，又不利于快速的寻找到目标。我们希望这个枪往这一放，脸往这一架，你就能够看到目标。如果选择这样的模式的枪，你可以买这么一个增厚的一个包包，前面还可以装点子弹，装点什么小工具什么的，但是关键主要是为了把你的脸颊垫高。但是仍然啊，这仅仅是我的脸的这个高度，因为每个人的这个脸型都会有区别，还有就是颧骨的高度。好的，我们刚才我们首先解决了高度问题，就是选用最低的镜架以及增高的这个脸颊垫。那我们现在就要考察这个镜子在这个枪上前后的位置。那么大家如果目前只接触过红点绿点瞄准器的话，会发现这个红点绿点在这个枪上无论架多远你都可以看得到。然而有倍数的瞄准镜，即使是1-4倍、1-6倍，这样可以放到没有倍数都会考虑这么一个因素，就是 eye relief， 也就是你的眼睛到这个瞄准器的距离。每一个瞄准镜在介绍里就告诉你这个 eye relief 有多远。比如说这款 Arkin， 我现在在这个距离看到的是清晰完整的画面，然而我稍微往远放一放，就会看到整个一圈黑色的重影在这个镜子里边，就把我的视野挡住了。如果放到过近，也会看到一圈黑色的重影。所以我们一定要把这个镜子安置在跟你的眼睛正好就是这一个距离，先不要拧太紧，上边还是松动的，我可以调节一下这个距离。好了，我们现在再回来瞄准，来试试这个位置啊，找自己的 eye relief， 先近一点。哦，近一点有点出现黑色重影了，那再远一点呢？哎，远一点，这个画面现在很完整，它有一定的这个包容性啊，在这里和在这里我看到的画面是一样的，但是再往近就不行了。那么我需要提的一点是，在我做这个动作的时候啊，我的这个倍数是放到最大倍啊，24倍，倍数小的时候容错性比较高。好，那么终于在确定了镜环底座的位置之后，我们就可以首先把它先固定起来。这个时候就一定要用到这种带扭矩的这个螺丝刀，这个上边已经写着了，说明书上也有啊， 30 inch per pounds， 那你只要跟这里对应也调到30就好了，然后选到合适的这个头。这套工具自带这个还真没有，所以很早以前单买的这一套就派上用场了。那我会在每一个螺丝头上滴一点点 Loctite， 先不要把每一个拧太紧，这两个呢轮流着来拧，受力均衡一点。哦，它就不继续走了。我如果不用这个东西的话，我估计会有点过分使劲哈。前面两个也是一样的，还是两个轮流发力。哦，到了。好了，我们现在把镜子放上来看是不是贴合啊。这个贴合度非常好，这个镜筒和镜环可以说是天衣无缝。上面这两个螺丝先都拧回来，再最后确认一下你的 eye relief。 左眼看到6倍没有黑色边缘，缓到24看一下，
没有黑色边缘。那我们把这四个螺丝固定到它不能前后动，但是还不能说彻底固定死，因为此时我们还有最后一个任务，而且至关重要，就是能够确保这个镜子里边的准心和枪管是完全垂直的。那么调整瞄准镜的水平大概有三种方式，有的很方便但是不一定精准，有的很精准但稍微麻烦一点，最理想的是这三种都做一下来互相确认一下。那我们讲解之前先把枪上的这个水平仪装上，那我们在定镜子的时候就看到 Arcan 也有一个在这个镜筒上的水平仪，我也收到了，但是镜筒上这个水平仪并不是为了调节这个镜筒的水平的，因为它在这个镜筒上它也可以旋转呀，这个是我们在射击的时候考察这个水平度的，我们在射击的时候再说。那我就试试装在右边吧。哦，第一种最常见然而也是最有可能不精准的方式就是用 bubble level。 那首先枪上有一个，而它需要完全垂直于地面吗？并不是，你只需要找到说这一个和在镜子上放的另一个是一致的就可以了。那我把这一个呢就放在这里让它对齐，这两个气泡位置都一样，那我们认为就调好了。然而我们为什么发现它不一定准呢？因为这一个平面跟镜子里的准心并不一定100%是一致的，这上边只是一个盖子，它是可以拧下来的，不一定跟这个十字准心吻合。另外就是这个气泡水平仪有的时候不一定精准，它在生产的时候有一定的误差。我们在亚马逊上就发现有的顾客买了好几个水平仪都在同一个平面上一放，每一个的这个气泡指示竟然不一样。那么我这里正好有另一位学员的枪，我帮他进行校灵，用水平仪的方式也许更适合像这样的镜子啊，它前边这里有这么一个平坦的位置可以让你放这个水平仪，就相比起放在上边的这个盖子上就会更加精准一点。但这把枪没有轨道，就是这两个镜环的这一个接口，但是正好稍微多出来了一点点也能够让你放上这么一个水平仪。好，那么第二种方式相对更加精密的就是刚才我介绍的这两种工具，首先是这一个 feeler gauge 或者是 thickness gauge， 它是来量两个东西之间的这个空隙的，再找到这个镜子底端和导轨之间这个空隙，把它放进去放平了，就会让这个镜子的底端和导轨平行了。有这么几片放在一起了之后，正好可以放进我这个瞄准镜的底端，我们来看一下哈，没有办法扭动，那么就说明这个镜子和轨道底端就平行了。那么如果我们选用比较高的这个镜架，瞄准镜的底端和轨道之间有比较大的缝隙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用到这么一个工具，这个工具就是专门用来装瞄准镜的。首先有这么一个底座装在这个轨道上边，然后这个东西从这个轨道里边伸进去，当它的这个顶端跟这个镜子底端完全平行的时候，那就说明镜子和枪平行了。但是这第二种调校方式，这两个工具的局限性在于你的枪必须得有这样的长的导轨，如果你的枪是像这样只有两个连接点，这部分是圆的啊，你就没法用这第二种方法了。好了，最后一种方式也是相对来说最精确的，就是我们真正要看镜子的准心和你的枪管垂直，而且完全垂直于地面。首先我们需要先把这把枪本身要完全垂直于地面，那我们利用枪上的这一个水平仪完全水平了之后，我们就可以把麦格普的这款支架的这一个转轮拧紧，它就没有办法扭动了。看着这个水平仪啊，确保它没有乱动。然后我们需要一张白纸，这一张白纸放在你的眼睛的这个位置，我们用一个手电从这个镜子前端照射出去，你会看到你的十字准心会印在这张白纸上，如果没有白纸的话印在墙上也是可以的。然后我们需要在墙上固定这么一根细细的线，什么线都可以啊，这一款手电的带这么一个小挂链，前边挂一个重物，受地球引力影响这条线就完全垂直于地面了，把它钉在墙上或者贴在墙上，然后我用这个灯光照射这个准心，让准心跟这一条线完全垂直，再加上确保这个枪完全跟地面平行的话，那么我们就真正的将这个准心和枪管完全垂直于地面了，这个对我们今后打远距离的目标是有重要的意义。那我们在这个测距器还在镜子和枪之间的时候，先把这几个螺丝都再相对拧紧一些，拧差不多的时候你就需要把这个 feeler gauge 抽出来了，要不然再拧紧就抽不出来了啊。好，接下来彻底把上面这四个螺丝拧紧，我们先把它每一个都分别拿出来滴上 Loctite 然后再装回去，先来最边上这个，然后我们拿出它对角的这一个，那这一个就位了之后看一看镜环的上下端两边的这个缝隙要一样大，镜环呢总是没有办法说彻底的扣住的，它都是有一点点缝隙，我们不希望这边贴住了然后这边有缝隙，尽可能的缝隙的尺寸一致。那么再把对角线另外的这两个再拿出来进行同样的处理， D-Loctite 放回去，对角线的这一个
前边这个也是一模一样的顺序。最后就是我们要再把它调到这个合适的扭距，就可以真正把它固定住了。那么镜架上也已经写得很清楚，18 inch per pound。刚才这个底座是30磅，现在这个要调成18磅啊，千万不要忘记调了。还是对角线慢慢转，就这样一点点转，直到转到它这个扭距的力量到位了。哦，这个到位了。最后把这一个镜筒上的水平仪装上，仍然来自于 Arken。 那么枪上这一个我放在右边了，那这一个就放在左边。那么我们为什么会选择枪上和镜子上各有一个呢？是担心镜子上的这一个，万一这一个螺丝松了，它在镜子上就会乱动，有可能你看着它是准的，其实并没有瞄准。这两个水平仪都一致，才说明是真正的准了。如果发现一个是准的，一个是歪的，那要不然就是这个东西松了，要不然就是镜子在这个镜桥上松了。我很喜欢它的设计，就是可以完全拆开，你就算是已经装好了镜子，再装这个都是可以的。这个上面也低一点 Loctite。 那在彻底固定之前，就一定要再根据这一个水平仪以及上边再放一个吧，我们就双重保险来确定这一个在镜筒上真的是水平了。这回我们就彻底完成了安装镜子的所有的步骤。那么由于 Arken 给我寄过来这一款瞄准镜让我评测，直接让我省了580多块钱，我就想买一个好玩的东西，让大家能够有一个更身临其境的体验，那就是这一款透过瞄准镜的录像仪。这个相机本身是 Tacticam 5.0 WiFi 版，也就是说它可以连上手机，你的手机屏幕里就可以看到你瞄准器里看到的画面。再加上这么一个装置，摄像头是往这个方向照射的，然而有这么一个折角，就会录下来你从瞄准镜里看到的画面。我们装上来试一试，装进这个东西里边，找到符合你的镜子这一个接口，那我就需要摘掉后端的这个盖子了。上面写着号码，先把这一个环装进这个桶里边来。这个5号好像正合适 Arken 的这款镜子。如果放在左侧，在左侧，如果这个相机要跟镜子平行的话，挡住我这个水平仪，稍微往下扭一点。装到位以后，我们来连 WiFi 啊，下载下这个 App 叫做 Tacticam WiFi 啊，然后我们开机啊，按住这个 WiFi 这个按钮。哦，我感觉到它这个震动了，这个时候这里开始闪蓝光，那就说明可以连接了。哎，这个时候手机这个 WiFi 里边就出现了 Tacticam 5.0， 你就点它。然后我们再回到这个 app， 点上边这个 add camera， 哦，这时候就连上了。我们就根据你手机里看到的画面来调整一下这个镜头，让它跟准心要完全平行。先把它扭正。好，那么现在准心是扭正了，然而准心是虚的，你就需要先把这个镜子拆下来，再调整一下前边的这一个 eyepiece。我用眼睛看是很清晰的，然而如果连上它不清晰的话，那你就需要根据它来去调整一下。装进去试一下。哦，好像真变清晰了。那先把这个固定住吧。固定在枪上之后呢，换电池和换 SD 卡都是在后边的，比较方便，你不需要整个把这个镜子拆下来。好，那我们开始录。好，我们首先现在看到这是一个小花儿，这是什么花儿？谁知道请留言。啊，再往远处，这是一根电线吗？啊，有一点叶子，也是一些叶子。现在我是多少倍啊？现在我是在14倍。我们先放到6倍来看一看啊，最低倍数。那我们现在往近拉，再看更远的东西吧。更远的东西的话，这时候我们就需要再去调整这个 parallax。哦，变清晰了，对不对？好，这个小录像仪就是这样，我们真正在靶场的时候用它来去瞄准我们的目标，瞄准我们教龄的靶纸，还有在不同位置的各种钢板，来试试这个小录像机好不好用。好，那么如果接下来一切都顺利的话，我们就在远程靶场见。
大家好，我们今天终于来到了一家远程靶场，来测试我的308狙击枪以及 Arken 瞄准镜。我们来到的就是位于洛杉矶市中心以北的 Angeles Shooting Range。那么大家在我的节目中是第一次看到这家靶场啊，大家更熟悉的是位于 Chino 市的 Micro Huggins 靶场，但是其实一直以来我都是在这两家靶场教课，因为这家靶场更靠近于洛杉矶市中心，更靠近于华人区。好了，我们首先先去填免责协议买门票，记住在去售票处的时候不可以带枪，我买好门票之后再出来拿枪。我正在为 AA Shield 测试的一款内穿的防弹衣啊，你看它比这种战术型的防弹衣要显得低调很多啊，往往里边装的是3A 级的软板，可以穿一件外套就遮挡住了。正在测试和改进中，大家敬请期待。好，那么由于我的瞄准镜是由 Arken Optics 赞助的，我们青龙的战术贴撕掉，换上 Arken 的战术贴。好的，那关于我全身上下所有的装备啊，包括眼镜、帽子、手套、战术服、防弹衣等等，请大家再去回顾这几集节目。好的，大家应该注意到了，我换了一款包啊，之前的那一款包很遗憾在装上瞄准镜之后就装不进去了，就是上边不够高，于是我又换了这一款。它的这个包呢口袋比较多，那我会越容易记住说哪个零部件在哪个口袋里边，就会比较好找，而不需要进去一个大口袋里边去乱翻。但这款包不是我自己买的，而是一位老朋友送给我的。那么这位老朋友有一家战术用品店，里边有一些很酷炫的刀剑，今后有机会带大家去逛一逛。Morning, man. How's it going? Oh, yeah. 我们来这边拿一个 PVC 的这个板支架。好，那么这一边是近距离的，最远是在100码，也就是将近100米。但是我们今天来的是这半边远程靶场，打的是2、3、4、5、600码的钢板。好的，那我们把这个靶纸架在前边，可是这个靶纸在土上不一定能够保持水平，那么我就随便找这么一个绳子挂着这一个重物挂在这个边边上，然后贴这个靶纸的时候啊，尽可能的把它贴成与地面垂直。我们来试一下，希望一会儿不要打到这个东西，但这个概率还是比较小的。我们来贴之前我介绍过的这一款我的两位学员设计的带格子的这一个贴纸，非常适合校铃。那我们如果打偏在这里，我们只需要说动几个格就可以回到准心上，尽可能垂直的贴上这个纸。这一盒和这一盒都是今天的子弹，这些子弹不是厂家原装的，而是副装的。这个副装弹是由我的学员罗大哥帮我制作的。罗大哥本身一开始跟我来练习战术射击还有家庭防卫，他在远程狙击方面有着非常深厚的经验，尤其是在这个副装弹方面啊，这些子弹都是他亲手为我做的。这个是 7.62×51毫米的厂家的子弹，我们一会儿对比一下精加工的副装弹会比这个厂家弹到底会有多优越。这个地方配备不同高度的凳子，我们看一下打不同距离的钢板凳子是否合适，我们都需要试一下。好，那么大家也看到了瞄准镜的这个转轮啊，也终于给我寄到了，仍然是来自于 Arken。 好，那我们在选择前端的支架的时候，我们既可以选择用这个双脚架，也可以选择用一个包，各有各的优势。这个支架的优势就是可以调节高度，大家看我们的目标啊全都在山上，是越来越往高打，那么在一定的高度就不得不需要前端支高一点，否则就需要我把身体俯得特别的低，可是我们这个凳子的高度和这个桌子高度都是有限的。那么用支架还有一个优势，就是可以提前确定这个水平度，而如果是放在包上的话，那么你每一次射击之前都务必要检查一下这个枪是否垂直于地面。然而如果你选择用这个包，好处就是它会比较的平稳，它每次向后的这个震动就不会让枪位移的特别的严重。我们一会儿先尝试一下在这个包上。好的，朋友们，看到这个桌子是这样的一种形状，我们到底是应该坐在这边呢，
还是坐在这边呢？当你如果坐在这个左边，你肯定是左撇子是吧？你用左手来打枪。然而这样的问题是什么呢？大家看，你的身体是歪着的，这个后坐力往后撞的时候是撞在你的肩膀上往后撞。如果是在右边的话，也是会有一样的问题。那么我们会选择跟这个枪垂直着坐，这样的话，这个后坐力把我的身体往后撞，而不会把我的肩膀撞歪。好，然后我们来测试一下这个凳子的高度，我再试试寻找我这个在100码的教龄的靶纸。好，我看到了。那我试一个稍微矮一点凳子，看是不是会更舒服。矮这么一点，这个凳子高度啊有点太矮了。那我们现在试试用支架来看一下。那么我现在就直接用矮凳子和支架板，因为教龄好之后我们就要打山上的钢板了，会越来越高。我们把这个水平仪来打开，这一个水平仪以及镜子上的这一个水平仪，我们先看一看它们两个是不是都一致啊？这两个现在都是偏右的，把它摆到彻底垂直于地面。摆正了之后呢，我们就把这款双脚架底下的这一个转轮转紧，它就不会特别轻易的去左右移动了。好，那么Arkin给我寄来的这个配件里面，其中就包括这一个 rear bag， 架在枪托这个位置啊，帮助你提升这个稳定性。来的时候里边是什么都没有的，可以选择装这个砂石，还有就是亚马逊上会买到一些专门的这种填充物，但是我这里边装的是跟罗大哥借的猫砂。哎，正好能架。我这个底端正好是有不同的高度，往前边一点会变低，往后一点架高，装弹。如果你的胸口贴住这个桌子，会更增加一些稳定性，所以我们把枪往前放一点。好的，朋友们，那么现在这是一个从来没有叫过铃的镜子，如果幸运的话，有可能看到在这个靶纸上偏到哪里。然而有的时候啊，出厂的时候这个状态离我们真的准心差别特别的大，所以有两种方式可以让你大概先把这个范围缩小一点。其中的一个办法就是把这个枪栓拆下来啊，可是大家看到了，我现在这边装的这一个 Tacticam 拆掉这个枪栓不太方便，我给大家简单讲一下怎么做啊，就是把枪栓拆下来之后呢，你就可以从这个枪管里边就会看到远处的那张靶子。你在这个枪管找到这个靶纸之后呢，你再抬起头来看到这个准心，你把这个准心调到大概也能够对着这个靶子，这样的话你就可以大致首先能够先让我们上靶，然后再去惊叫。第二种方式就是我们先在这个土坡上先打一枪，看看大致偏的有多远，可以先大概调节一下，然后再回到纸上来。好，那么现在我们来打开 Tacticam， 让大家来看一看我看到的画面。好，这就是我的靶子，那我们现在放到24倍来看一下。Alright， 好，这就是最大倍数，24倍。但是我们现在先不打这几个靶纸啊，我们先到土坡来，先来看看到底偏的有多远啊，这个出场的时候。那我们首先先找一个东西哈、啊、比如说我们就找。我们来找这一块石头吧，我们就瞄着它，看看到底打离它有多远。但是如果放到24倍的话，我怕如果是偏得太远，弹着点出了我的视野啊，所以呢，我会选择把这个倍数再降低一点。我们降到大概，干脆我放到最低倍吧，确保能够在这个视野里边看到弹着点啊。好的，我们在发射的时候希望尽量平稳，我们要深深的吐一口气。让我们的心率再降低一点点，按扳机的时候轻柔缓慢的挤压。这个弹着点大概是在这个石子的右上方。在教龄的时候我们要记住这么一个口诀，就是你的成绩往哪里偏，你的准心就需要往哪里调。所以现在啊，我要把这个准心往右往上来调。我们现在调左右吧，往右调准心是应该顺时针的旋转。先这么多吧，上边我们要调的是让这个准心向上，也是顺时针旋转。关于这个大家可以记这么一个口诀，就是 coming right up、哎、如果你往 right 旋转就会 up， coming right up， 希望有助于大家的记忆啊。好，也看看这将近转一圈，试一下啊。好，我现在选择一个稍微居中一点的靶纸啊，我怕它仍然是打在边缘上，所以我选择左边的从上往下数的第三个，关掉保险。
好，现在我准备好发射了。哦，在靶纸上，哎，太棒了。好，那么为了验证这个射手的水平，我们一般都会在同一个点上打至少三枪甚至五枪。如果说都能在同一个位置，那说明这个射手是没有问题的，然后我们再进行校准。这三发子弹连成一排，那么我们基本上可以判定成绩仍然稍微有一点点偏右偏上。那么我们再来进行微调，这张靶纸上每一个小格是一英寸，刚才这个成绩啊，向右偏两英寸，向上呢一二也差不多是两英寸。那么大家知道我这个镜子选择的是这个 mil 版本啊，而不是 MOA， 我们需要把这个英寸换算成厘米，一英寸是 2.54 厘米，那么我们就用 2.54 乘以2，对不对？ 2.54 乘以2、5.08 就是近乎于5吧，顺时针移动五个格，1 2 3 4 5，右边也是顺时针再移动五个格，3 4 5。好，这回我们再来试一下。哦，这枪在这个准心上，再来一枪。OK， 在它的右边。这个准心的稍微偏低一点点，我认为这个校龄已经成功了。罗大哥给我做的精准度非常高的这个子弹啊，能够让这么一把中低价位的一个枪能够把子弹相连，我已经是非常非常的满意了。在校龄好这个镜子之后，我把这个零来去挪回到这里来，这样的话下次无论我怎么动，我再把这个转回零就知道我的校龄是成功的。所以现在我要把这个盖子解开，把这个零挪到这里来，先把上边这三个螺丝拧开，现在这个盖子是松的了，我把它拧到这个零这里来，再把它固定住。固定的时候一定要对准这个零哦。今后我无论再怎么调，我知道只要挪回零，它就是校龄好的。当然了，在每次换子弹、在换场地，这个场地不同的海拔、不同的温度，甚至是早晚都会有一点点区别。然后这边我们也把它放到这个零上边，这几个螺丝还是要先拧松。调到零的位置，这里有一个划痕，好心疼，谁划的？估计是我自己吧，把它锁起来。关于海拔调节 ，Arkin 还有这么一个 Zero Stop， 我这是对着零是吧？可是我要是说一不小心多转了一圈，这里还是零，到底怎么能确认哪个是零呢？首先，先把这一个金色的螺丝先拧松一点，上边的这一个螺丝，我把它往下拧，再把这个金色的再拧住。这回来大家看。到了零这以后，它就不会再往下走了，就是通知你这是你的零。接下来尝试两款不同的厂家弹，来看一看每一种品牌的子弹都会有什么样的成绩的区别。这回我们来打最下边的这一个。哇，这个离准心有一点距离哦。这枪是在准心上。弹着点会扩散度更大一些，但是仍然都在这一个六英寸的靶纸上了。再看刚才那一个由罗大哥为我精密制作的这个副装弹的这个成绩，很大的区别，对不对？好，接下来我们来试这个 PMC 啊，这是308 Winchester， 刚才那个是762×51。如果你选择买厂家弹，就不妨读一读这个包装盒上所有的文字啊，尤其是你看这里专门有写着 Bullet Path。
就是告诉你在不同的距离这一个子弹下坠会有多少，你需要怎么调节。当然了，这仅仅是一个大致的预估，真正是什么样的情况还是你得自己来去测试。好，现在我用 PMC 打右下角的好了。这枪有点低，好，那么大家来看，这是 PMC 的成绩，在一个比较小的区间，两英寸之内吧，你看每一个格是一英寸嘛，但仍然没有办法做到精加工的复装弹的这个成绩。好，那么现在啊，我很好奇，我刚才一直都是用左手打，我想尝试一下，如果用右手打的话，成绩会不会是一样的？我就想看看这个左右眼之间的转换会不会让这个镜子有误差。还用的是精准的复装弹。这三发和左边的叫铃时候用的这三发是同样的子弹，我叫铃的时候用的是左眼，刚才最后这一组用的是右眼，感觉成绩基本上差别不太大。好的，朋友们，接下来我们来打2345600的钢板。大家先跟我总览一下今天要打的这些钢板，这是200，有这几个圆盘，一个方格圆盘啊，差不多都是这样。接下来是300，300又有一个小猪啊，这有一个长方形的，这又有一只小猪，这又有一只小猪，他们两个在交流。好，在400有这么一个非常明显的方格。好，然后到了500这一排有一只羊，还有一只红色的小猪，还有这几个钢板。600有这么一个人形钢板，一个小号的猪和一个大号的。那么在打这些钢板的时候，我选用的是这一款子弹。那么刚才精加工子弹的叫铃不代表换了子弹之后仍然会准，于是刚才我又用这一款子弹进行了一个简单的叫铃。那么我们在射击不同距离的目标的时候，我们希望尽量能有这么一个测距仪，能够看一看我们大概打的目标是多少。当然了，靶场已经告诉我们这样的信息，就是这些靶都在2345600，今后到另外的场地如果没有这样的信息的话，就需要用测距仪来测量一下。另外这样测距仪里边也能够测试坡度啊。大家看到我们今天的靶子全都是在山上，越往远越往高，在计算不同距离射击的目标的时候，同样也需要把角度计算进去。那关于这个详细的计算的方式，我也会附教学视频给大家。那么今天我在打不同距离目标的时候，我希望能够记录下来在这一个场地的不同的距离，你的这个镜子应该怎么调。我们最主要需要考虑的是子弹受地球引力的影响往下坠，那么左右呢调节的是风向。今天比较幸运，就是没有太大的风，一旦有风啊，尤其是有左右的刮风的话，真的就会增加很多不确定性。好了，我们现在仍然并不是在挑战我们的射击水平，而是在搞清楚这款枪在不同距离的一个表现，所以我们仍然要尽量保持平稳，后面还是要垫着一个垫子，确保这个枪垂直于地面，然后把前边锁紧。在打200的时候，由于距离远了，子弹开始受地球引力影响往下坠，所以想要打准，你有两个选择，要不然就是往高瞄一点，要不然就是来调节瞄准镜上边的这一个转轮。那我们首先试试不调转轮，只是往高瞄一点，底下这排的这个数字啊，2468，这就指的是一个mil，我们就往下瞄大概0.5到一个mil，来测试一下是否能够上靶。命中。在200的时候大概是向下0.5个mil。现在我们来尝试300。300。我真的很想打这位朋友的靶纸，我们还是来打这个原钢板吧，和刚才这个200的应该是同样尺寸的，在300的时候尺寸小了一些，300的时候呢，我的猜测应该是会低至少一个mil，我们来尝试一下。
那么我为了避免这个震动导致我看不见我的成绩，我把这个倍数调小一点，现在我们把它大概放在16倍的样子。命中了。那么在300码的时候大概是在一个 mil。400码我们来打什么呢？我看看啊、还是先打这个圆形的吧，因为它这个形状相对来说规律一些。子弹继续在受地球引力影响往下坠，我们先尝试两个 mil。我把这个2和 2.5 的刻度都放在这个钢板上，看一看是否能打中。命中。我们现在用第二种方式来调节这个准心，然后再用准心的正中心来打，试一下。所以刚才是往下 2.5 个 mil， 那我们这里也逆时针移动 2.5 个 mil。 这是一个 mil， 这是两个 mil， 1、2、3、4、5，好， 2.5 个 mil。 命中。好，那么我就记在我的手机里 2.5 个 mil。 那我们先把它归零，先尝试500码，仍然采用第一种方式。好，归零了。这回我是真的把架子架高了，先高一个格试一下。这一排是500，红色的圆钢板吧，它比较醒目，但是它比较小。这样吧，我们先打这个大的，然后打中了之后我们再来尝试小的，好吧。那么在500码我们来尝试 3.5 好不好，把倍数放低一点吧，确保我们能够看到自己的成绩。命中。好，那我们用 3.5 来尝试一下小一点的目标，先来这一个红的吧。哦，拖把。那我们试一下降低三个 mil 来试一下吧。命中。好，那么我们来尝试用转轮的方式向逆时针调节三个 mil， 打同一个目标。一个 mil， 两个 mil， 三个 mil， 每动一下是 0.1 个 mil 啊，所以就总共转了30下。命中。500码三个 mil。 好，我们来看600码的目标。600码最有代表性的莫过于这一个目标了。没有听到声音，但是也没有看到土。再来一次。命中。我们来找一个小点的目标，看看再用 4.5 试一下。那我们来尝试这只小红猪吧。 4.5， 好，找到了，好像是命中了，看来应该是 4.5。 那我们再用转轮这种方式来考察一下。好，转一个 mil， 两个 mil，三个 mil， 四个 mil， 1、2、3、4、5，4.5个 mil。 这回改用十字准心来瞄它，偏上，好像刚从它的后背飞过去。好，我们再来一次，也许是我的失误。命中了。好的，朋友们，以上就是我这第一把栓动式精准步枪 Ruger American Hunter 以及 Arkin SH4 6-24 倍瞄准镜，希望对有意购买自己第一把栓动式步枪的朋友有所帮助。但是大家先不要走开，节目最后还有一个彩蛋送给大家。那么在跨年之际打这把远程精准步枪，其实对我自己来说是一个放松。这一年当中，我的主要任务仍然是带领大家进行安全防卫的训练，包括家庭防卫射击课以及青少年的街头自我保护课，还有就是不停地走访洛杉矶的华裔社区，包括商圈店铺以及私人住宅，来进行安全防卫的评估、咨询与演习。所以进行远程精准射击对我来说是换一种心情。那么在这期节目开播之前，已经有学员开始跟我体验这一把栓动狙击步枪了，所以也欢迎屏幕前的你有机会来用我这把步枪跟我体验远程精准射击。那么接下来我还要专门拍一集节目来测试这一款 Arkin 瞄准镜，我们主要考察的是它的这个转轮的精准度。首先我们要去胡乱的旋转这些转钮啊，在这种无序的转动之后归零，
看看它是否能够仍然击中目标的正中心。还有就是我要找两个目标，通过计算让我瞄着这一个目标能够打到另一个目标，然后在归零之后它又能够回到这一个目标。如果能够成功的话，就说明 Arkin 这款镜子真正做到了 precision tracking， 也就是说这两个转轮有着超高的精准度。好的朋友们，祝大家新年快乐，我是 TK， 我们是总部位于美国洛杉矶的安全防卫评估咨询与培训机构青龙防御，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朋友们晚上好，现在是洛杉矶时间7点多，我用 Arkin 瞄准镜和 Tacticam 瞄准镜录像仪带大家看看月亮。洛杉矶的夏令时结束之后大概5点天就黑了，于是我就突发奇想用狙击瞄准镜赏月。按理说看月亮应该是用高倍的天文望远镜才对，但是我很好奇用这个24倍的狙击瞄准镜看月亮是什么感觉。那我们现在就是在最高的倍数24倍，哎，我们把这个十字准心的亮灯打开看看。如果这个瞄准的目标本身是个发亮的物体的话，那这个十字准心的光就不会特别明显啊，但是放在黑暗处就会比较明显了。一直以来我都觉得月亮是个神秘的地方，到底上边有什么，它的背后我们看不见那面上有什么。我现在把枪完全固定住，我能看到月亮以惊人的速度在瞄准镜里移动。朋友们，无论你在哪里，今天我们看的都是同一个月亮。我们每天看的都是同一个月亮。当你想念在远方的家人时，就像我一样抬头看看月亮。当然如果你是用一个 Arkin 瞄准镜来看的话，说不定可以看到某一个高级文明的飞行器掠过。好的朋友们，今天的观月就是这样，大家晚安。